小姐嘅漫步人生路，希望1996年佢哋漫步一個光明燦爛嘅大道。出年再見，拜拜。身邊路雖遠未疲倦，伴你漫行一段接一段，越過高峰，另一峰卻又見，目標最遠，讓理想永遠在前面。路縱崎嶇，亦不怕受磨練，願一生中苦痛快樂也體驗，愉快悲哀在身邊轉又轉，夢中想說無淚想他快樂回旋，無用計較，快欣賞身邊美麗每一天，還要確信美景良辰在腳邊，連將歡笑聲蓋掩苦痛那一面，悲也好，喜也好。每天找到新發現，讓疾風吹呀吹，盡管給我倆考驗。小雨點放心灑，早已決心向着前。